今天你好好回吧，我这个西瓜得了天一次。切，还想骗我呢？你那点小动作，我早就看到了。看我一会儿怎么治治你。哎，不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你看，小样的吧，还想跟我玩？妈真香！哎呀，我叫你他妈滑！哎呦我去！抓紧走，一会儿该来不及了。我吃完了。吃完了？嗯，吃完了。嗯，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开启钓鱼模式。小羊终于上套了，这回我可以放心吃我肉了。老公，吃饭了。吃饭了。嗯。还哪个？你选。我选了这个吧，看得见，饱饱。嗯，行，来来。看看你会不会后悔？哦，大好人。他还挺高兴。你以为我看不见你？你会等着看你出洋相。嗯，糟老头子又在使坏。放到桌上。嗯，我喝酒呢，咋没有反应呢？
这是刚才又给我偷偷换过了。给你来点不一样的。这是咋回事？我刚才看错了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吃饭呢？他碗里有肠，我得给你换一换。妈呀，还是肠好吃。又犯老毛病了。牛肉藏起来，伪造一下现场。又在搞事情。我要迷惑一下你。吃饭喽。我记得还有菜呢，你拿过来。哦，好，这张吧，老板。怎么是小肠呢？难道我刚才看错了？哎呦，我怎么渴？端点水去，端点水。看你今天能不能换明白。先让你得意一下。Thank you.